他之前4月份得过一次支原体，然后就是后面吃了阿奇，对阿奇，然后后面就一直早晚都咳嗽，对，然后后面就抵抗力不好，又得了手足口，现在是还咳嗽，对，现在就是还是早晚咳嗽。像他这种情况的小朋友其实非常多，得了支原体，吃了阿奇之后，容易反复咳嗽，一直断不了根，根本原因就是体质比较虚弱。主要是他一直不好，我本来是说天气好了可能就会好一点，但是这个天气一直不好。他是体内寒湿的问题，吃了那个阿奇伤到了脾胃。像他这样子的话，体内寒湿比较重，天气变好了，咳嗽也不一定会好，要根据小朋友体质来去辨别。有的孩子体质比较好，天气一变暖和，然后阳气上来了之后，咳嗽自然就好了。但是有的阳气就卡在里面，闭在里面，是因为寒气跟痰卡在那个小肠经里面，导致脾胃功能不好，所以阳气一直发不出来，就咳嗽很难好。就感觉好像喉咙有老痰吐出来的那种。白天偶尔咳一下。白天偶尔咳一下，然后特别是晚上12点多，到然后就是早上起来的时候，起来的时候7、8点或者是3、4点的时候。比赛有鼻涕吗？现在是有，之前本来没有了。我给他的治疗思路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以桂枝汤去打底去治疗就可以了。桂枝汤它可以调和阴阳，调和营卫。这孩子出汗比较多，以晨起咳嗽和晚上咳嗽为主，明显是个寒湿体质。然后加一点健脾消食、补脾胃的，像太子参、白术之类的，给他固护一下脾胃，咳嗽自然就能好。